那段日子里，我几乎把困难2个字贴在额头上。计划卡住是困难，关系疏离是困难，情绪反复也是困难。我习惯在事情发生的第一秒就为它们命名。这很麻烦，这很棘手，这很糟糕。当我这样定义时，身体也跟着收缩，肩膀紧起来，呼吸变浅，思绪开始搜寻最坏的结果。困难于是变成一座山。我站在山脚，已经开始疲惫。直到某一次，我真的走不动了。我看着那座山，突然产生一个念头：如果这不是阻碍，而是提醒呢？这个问题很轻，却像打开一扇窗。我没有立刻否认困难的存在，只是换了一个角度。如果计划卡住，是在提醒我调整方向；如果关系疏离，是在让我看见界限；如果情绪反复，是在邀请我更诚实。当我开始这样看，山的形状变了。它不再是敌人，而像一条需要攀爬的路。困难没有消失，但它不再带着威胁。我发现很多痛苦来自解读。当我把挑战解读为否定，我会自责；当我把延迟解读为失败，我会焦躁；当我把冲突解读为破裂，我会恐惧。可当我换一个视角，它们开始松动。延迟也许是酝酿，冲突也许是重整，停滞也许是沉淀。世界没有立刻变容易，但我的内在变柔软。我不再急着对抗，不再急着逃离，不再急着证明自己可以跨越。我开始问，这件事要教我什么？那个提问让我从受困者变成学习者。现在的我依然会遇到困难，可我不再用同样的眼光看它。当我开始用新的视角看待困难，它便不再是困难。它成为转弯，成为提示，成为成长的入口。而我不再站在山脚恐惧，而是一步一步走在属于自己的路上。那一年，我总觉得自己被挡在门外。申请没有回音，关系没有进展，努力没有结果。我看着一道又一道关上的门，心里只剩下挫败。为什么是我？为什么偏偏卡在这里？为什么每一步都这么难？阻碍在我眼里只代表否定，否定我的能力，否定我的价值，否定我想走的方向。于是我开始用力推门，多写几封信，多解释几次，多证明几分。可越推越累，直到某一天，我在一次失败之后没有立刻行动，我只是坐着，让失落慢慢沉下去。当情绪退潮，我第一次问了一个不同的问题：如果这个阻碍不是为了挡住我，而是为了告诉我什么呢？这个念头改变了一切。我开始回头看，那次没有成功的合作，其实早就让我感到压力。那段停滞的关系，早已让我忽略自己的需要。那个卡住的计划，本来就与我的初衷有些偏离。阻碍没有说话，是我太急着跨过它，而没有听见。当我愿意理解每个阻碍都有讯息，我不再把它当成敌人。我开始停下来解读，这是提醒我调整方向吗？这是邀请我提升能力吗？这是保护我避开不适合的路吗？有些答案很清楚，有些需要时间。但当我用理解代替抗拒，路的感觉变了，不再是一面冷硬的墙，而像一个岔口。阻碍不再代表终点，而是提示。当我修正自己，当我学会某个功课，当我放下某种执着，原本封闭的地方
竟然出现缝隙，机会从另一个方向靠近，人事物重新排列，甚至比原本更适合。我才明白，路从来没有封死，是我用单一的期待让它变窄。现在的我依然会遇到阻碍，但我不再急着撞墙，我会停下来，听听他的讯息，看看他想引我往哪里走。当我愿意理解每个阻碍都有讯息，路便不再封闭。它可能转弯，可能延迟，可能重组，但它始终存在。而我不再困在原地，而是带着新的理解，走向更宽的方向。有一段时间，我习惯用最坏的角度看事情。对方回复慢，是不是不在乎？计划延迟，是不是要失败？气氛沉默，是不是关系正在瓦解？我总在事情还没有真正发生之前，就先替他们贴上负面的标签。那是一种自我保护。如果我先预设不好，真正不好时，就不会那么痛。可这样的保护让我活在持续的紧绷里，心像拉满的弦，对每一个风吹草动都过度反应。现实其实只是中性的流动，却在我的恐惧里被染上阴影。直到某一天，我在一次误会里看见自己的模式。我已经在心里演完一整出失去的剧本，结果对方只是忙碌。那一刻，我突然意识到，也许不是现实残酷，而是我用恐惧解读它。这个觉察让我停下来。当下一次不安升起时，我没有立刻相信它。我问自己，这是事实还是猜测？这个问题很温柔，却很有力量。我开始练习给现实多一点空白。对方沉默不一定是冷淡，延迟发生不一定是拒绝，改变出现不一定是崩坏。当我停止用恐惧解读现实，事情开始松动。我不再提前受伤，不再过度防备，不再为尚未发生的结果耗尽能量。奇妙的是，现实的样子也改变了。关系里多了理解，沟通里多了空间，转折里多了可能。不是世界突然变温柔，而是我终于允许它以不同的方式呈现。当我用信任看待事情，我看到机会；当我用开放看待关系，我看到靠近；当我用爱看待自己，我看到成长。恐惧会收缩，爱会展开。当我停止用恐惧解读现实，现实便以爱展开。它不再是需要对抗的敌人，而是一个可以对话的空间。现在的我依然会有不安，但我不再急着相信最坏的版本。我会给事情一点时间，给关系一点信任，给自己一点温柔。在那份松开里，我看见，原来世界从来没有要伤害我，它只是等待我用不同的眼光去看它。我曾经深信某些故事，我不是那种幸运的人。好事不会长久，爱总是会离开，努力也未必有回报。这些句子不是别人强加给我的，他们在一次次经验里慢慢成型，在失望里被强化，在挫败里被证实。久而久之，我不再怀疑他们。我开始用这些故事解释一切。当关系出现裂缝，我说果然如此。当机会错过，我说我本来就不适合。当事情延迟，我说我总是比较慢。故事变成滤镜，不管发生什么，都会被导向同一个结论。我没有发现自己正在无意识地重演。直到某一天，我在一次重复的失落里突然清醒。为什么结局总是相似？那一刻，我第一次没有怪命运，
我回头看那些信念，如果我一直相信自己会被放弃，我会不会先疏离？如果我一直相信自己不够好，我会不会先退缩？如果我一直相信好运短暂，我会不会先准备失去？故事不只是叙述，它在引导选择。那天，我做了一件看似简单却颠覆的事。我试着改写，不是假装一切都很好，而是问自己，如果我相信另一个版本，会怎样？也许我值得稳定的爱，也许努力会累积成果，也许我可以是那个被眷顾的人。一开始，这些新故事听起来陌生，甚至有点不真实。但当我开始用它们看待生活，我的反应变了。我不再因为小小冷淡就退场，不再因为一次失败就否定整段路，不再因为延迟就断言结局。我开始给事情更多空间。奇妙的是，结果也不同了。不是因为世界突然偏爱我，而是因为我不再用旧剧本操控走向。当我愿意改变相信的故事，人生便开始以新的剧本发生。那些曾经重复的循环慢慢松开，新的关系出现，新的机会浮现，新的自己被看见。现在的我依然会听见旧故事的声音，但我知道那只是习惯。我可以选择另一种叙述，而当我选择新的相信，人生也开始用新的方式回应。原来改变命运不是推翻世界，而是改写我愿意相信的那个版本。有一段时间，我把希望放得很远，远到像是一种天真的奢侈。我告诉自己，不要期待太多，不要相信太深，不要把未来想得太好，因为一旦落空，会更痛。于是我学会把心调暗。事情顺利时，我说只是暂时；有人靠近时，我说终究会走；机会出现时，我说别太乐观。我以为这样比较成熟，其实那是一种防御。没有希望，就不会失望。可当我这样活着，世界也变得灰，日子变得机械，努力变得例行，连笑都少了一点光。直到某一天，我在一个普通的傍晚，看着天空慢慢转色。那个瞬间，我突然意识到，我其实很想再相信一次，不是盲目的乐观，而是温柔的允许。允许事情可能变好，允许人可以留下，允许未来有转机。我轻轻把希望放回心里，不是高举旗帜，不是宣告重生，只是悄悄地让它存在。奇妙的是，当我不再压抑那份微光，我开始看见不同的细节。一个温暖的回应，一段真诚的对话，一次恰到好处的转机。这些事情以前也许存在，只是我没有看见。因为当心灰暗，世界也灰暗；当心有光，光便会反射。希望不是保证，不是承诺一定成功，它是一种姿态。当我带着希望看待生活，我不再那么快放弃，不再那么快退缩，不再那么快对未来下结论。我愿意再试一次，再走一步，再相信一点。当我让希望重新回到身上，世界也跟着明亮。不是因为困难消失，而是因为我不再把阴影当成全部。现在的我依然会失落，但我不再把失落当成终章。我知道，只要心里还有一点光，路就不会完全黑暗。而那点光，正是我愿意再次相信的勇气。有一段时间，我对世界保持距离，不是因为真的受过多重的伤，而是因为我习惯预防。我预设别人只是礼貌，
预设关心只是客套，预设帮助背后总有条件。这样的想法让我看起来理性，也让我少了一些失望。可同时，我也错过了很多温柔。有人主动靠近时，我先怀疑动机；有人真诚赞赏时，我先觉得夸张；有人愿意付出时，我先担心代价。我把善意缩小，把好意打折，把祝福合理化成偶然。久而久之，世界在我眼里变得冷淡。直到某一天，我在一个低潮里，看见几个默默站在我身旁的人。没有夸张的承诺，没有戏剧性的救援，只是安静的陪伴。那一刻，我忽然明白，也许善意一直都在，只是我没有真正相信。我开始试着换一种看法。当有人微笑时，我不再揣测；当有人伸手时，我不再迟疑；当有人给予时，我不再急着推回。这样的改变很细微，却让我的心慢慢松开。当我愿意相信善意比我想象的更多，我开始留意到许多小小的祝福。一封鼓励的讯息，一次恰好的机会，一段意外的理解。它们原本就存在，只是我过去太专注于防备。当防备放下，祝福便有了入口。世界没有瞬间变成完美，但我不再只看到冷漠的一面。我开始相信，多数人其实愿意温柔，多数相遇其实带着善意，多数安排其实暗藏保护。这份相信改变了我的回应。我更愿意分享，更愿意敞开，更愿意给出信任。而在这样的循环里，祝福开始靠近，不是因为我变得幸运，而是因为我不再关上门。现在的我依然保持清醒，但我不再让怀疑主导全部。当我愿意相信善意比我想象的更多，祝福便靠近。它们像光一样，在我愿意打开窗的那一刻，自然洒进来。而我终于发现，世界从来没有那么冷，只是我曾经站在阴影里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